My head goes sha-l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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, sha-la-la in the morning. La-la-la, sha-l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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, sha-la-la in the sunshine. La-la-la. 我想要开着车在这里待下个世纪，就算是一阵风里阵雨都也不会停，随心情向左聪明勇敢有力气，我真的羡慕我自己，呼啦圈眼没问题，后空翻两周再进个里，天南地北不放弃，去寻找减肥的朱古力。一二三，第一次见你的时候，你可爱的样子让我想牵住你的手。第二次见你的时候，你那迷人的双眸让我带你到全世界环游，想要永远牵着你的手。 One, two, three， 小了白了兔，白了又了白，两了只了耳朵都了竖了起了来，爱了吃了萝卜菠了红了青了菜，蹦了蹦了跳了跳了真了可了爱。咖啡馆的那个座位，我在这里盼望着谁归，卡布奇诺的伤。随便找个圆形的物品，绕着画数字三，画一个 U， 接着写数字三，继续画小羊的其他部分，画上手和脚。填上颜色。你学会了吗？有人问我小狮子怎么画，现在教程来了，从一朵云彩开始画吧。答应我一定要学这个太阳的画法，用彩铅屑这样抹一抹，简单又可爱。两个括号，写一个人字，画一个大大的 U， 画上可爱的蝴蝶结， name Snow White, black hair, 加上漂亮的四冠 lips, skin so white, 画一些身体 a poison apple from a jealous, 可爱的白雪公主画完了，填上颜色会更漂亮哦。 and got married。写一个字母 A， 在 A 的上方画一个半圆，连接起来，画上眼睛，画上触角，补全身体，画上七个黑点，加上六只脚，填色。完成了。我一直很好奇画房子这件事是怎么做到全国统一的呢？你的房子是不是也是这样画的？ One, two, three， 你从天上降落，被你的美丽淹没。虽然我平时沉默不语，莫名喜欢下雨，可是见到你我不想要出去。你从天上降落，从没想过小树还能这样画，而且竟然还有这么多种画法。
consolation, and it looks like I'm the queen. 你还在这样画大树吗？学学这个，用字母 V 和数字3就能画更漂亮的大树。